第一个8拍，右脚向右踏，停1拍。那同时呢，双手在大腿拍2下，然后收回来的时候，一样双手拍2下。换左边，踏出去，拍2下，收回来，拍2下。第二个小节，右脚脚尖往前点，往后拉的时候呢，向左转90度。那左脚尖左后点，再左前踏，重复1次。右脚尖前点，向左转90，再左后点，再左进。第3个小节跟第1个小节一样，右踏，左并，左踏，右并。第4个小节跟第2个小节一样，右脚尖前点，后踏，左转90，左后点，左进。再一次，右脚尖前点，向左转90，左后点，左进。第5个小节，右脚往前进掐掐，左脚向右踏转180，再左脚左进掐掐，右脚踏转180。第6个8拍，右脚往前交叉踏，左侧点，再往前交叉踏，右侧点，右脚向后交叉踏，左侧点，再左交叉踏，右侧点。第7个小节，右脚向右转1圈，1、2、3、4，再向左1圈，5、6、7、8。第8个小节，右脚往前进2个掐掐，右掐掐，左掐掐，右脚踏转180，左脚脚尖收回在右脚旁边，再左进1步，右脚脚尖点收。现在我们来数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5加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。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8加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一首舞没有重新开始，也没有间奏。